大家好，我是 Jace， 我是占都古仁波切的学生。我身处的地方，在我的后面呢是克切拉禅修林的鸟舍。那这个鸟舍呢，是在几年前仁波切开始去一些宠物店救一些被忽略或者是被虐待的小鸟。那么当时还没有建这个这么大的鸟舍之前呢，在吉隆坡的拉章，仁波切建了一个比较小的一个拉章，就把那些救来的小鸟就放在里面。那当时仁波切就跟这些小鸟许下了一个承诺，就是说，在不久的将来，如果可以的话，我们会建一个更大的鸟舍给你们，让你们可以展翅飞翔。所以在几年前来到了这个克切拉禅修林，有了这个地方，那仁波切就讲把这个诺言兑现出来，所以就建了这个4000平方尺的这个地方，让这些鸟可以在这边快乐的生活。那在我们的鸟舍，现在大概有着40多只小鸟，大大小小加起来。我们的饲养员每一天早上大概8点会准备新鲜的蔬果给这些鸟。那应该切的就把它切好，然后应该剥皮的把它剥好，就放在不同的盘子，还加入一些葵花籽啊、小米等等的，就确保它们有均衡的营养。在它们享受它们的食物的时候，我们饲养员就会去打扫这个地方，那同时也会去观察这些鸟是不是正常的，因为鸟其实它不容易显现它们的病态，因为在野外生存的鸟，它们如果显现它们的病态的话，它们很容易会被其他的鸟欺负，所以要观察它们的日常作息是不是跟平时一样，还是它比较喜欢躲在一些地方，还是会飞到地上来，在地上走。所以一旦发现它们的行为有一些奇怪的时候呢，就要可能安排去看医生啊，或者是把它隔离去独立的一个笼子里面，再继续的观察这样子。那我们在几个月前呢，在一些医生的建议下呢，我们就建了另外一个鸟舍，就除了这个大鸟舍之外，我们建了另外一个比较小的，那分成3个部分的一个鸟舍。那它的功能呢，是让我们去隔离那些看起来不大健康或看起来有点问题的鸟，好让它可以好好的休息或者是康复了，我们再把它放回去这个比较大的鸟舍。那我们有一些刚刚救回来的小鸟，都会把它放在这一个隔离的鸟舍，让它们习惯这个环境，看清楚这边有什么东西，然后知道说这个地方是安全的，有食物有水，让他们放下那个心去在这边生活过后，那我们才把它放在一个更大的地方。所以这是一个让他们过渡的一个地方。有一些鸟呢，我们从宠物店救回来呢，如果兽医说它们是健康的，那我们可以把它放生到野外生存，它们还可以生存的话，我们就会把它放生。那如果有一些鸟，它们是比如说这个凤头鹦鹉啊，这些非洲灰鹦鹉啊，它们是属于不是本地的鸟类。那如果你把它放生出去的话，可能它们没有办法到野外生存，它可能会死掉。所以这一些动物、这一些鸟呢，我们都把它放在这个鸟舍里。那建造这个地方纯粹就是为了这些鸟而建的。这些鸟，仁波切照顾好的鸟，它不会去训练它变成它会做一些特技啊，做一些听人家讲话，它会做一些动作这样子，从来都不会。因为仁波切把它们救回来的目的不是要来娱乐自己或者是娱乐这边的人，而是要给它一个正常的鸟的生活。所以仁波切想把这样子的东西延伸出去，给更多人知道，说我们爱护动物其实不是只是买它下来照顾它而已，而是真正的给它一个很好的环境去生活。那仁波切其实有一个梦想，就是说希望可以打造一个动物庇护所。那除了鸟之外，还可以照顾很多其他的动物。那做一个很好的榜样，让很多人知道说照顾动物、爱护动物这样子的生活方式是可行的。那从这个鸟舍开始，他开始去创造很多的善因。那希望以后我们可以做更大的部分，照顾更多的鸟。那他希望说，通过建造这样的一个鸟舍呢，它可以让更多人启发更多人去有这个关爱的心，去对动物好好的照顾，好好的关爱。建设这个鸟舍跟维持这个鸟舍，
其实需要很多的人力物力。那我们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们，让我们有更完善的设备、更充足的资源，去好好的照顾这些拯救的鸟儿。那也希望很多专业人士呢，可以前来给我们一些指点，让我们可以把它们照顾得更好。